着泥厂披绒装提花灯泡丝汤青岛散马山这座阿朵花语满足了我对唐风小镇的所有想象。这是一个可以沉浸式体验的唐风小镇，我来帮你写一个剧本。你是住在这个小镇上的姑娘，喜欢骑着你的小红马在粉黛乱子草里瞎逛。你很擅长市集上的投壶游戏，吟诗作赋这件事儿你却不太行。你本不爱红妆，可那次灯会遇见他之后却不自觉把步摇带上。不行不行，恋爱情节先停一停，自己潇洒比较要紧。这座小镇有很多客栈聚集，你最喜欢蓝色的温泉私汤，那是比杨贵妃的华清池更让人沉醉的温柔乡。你经常背着小竹筐来一场悠悠茶之旅，幻想着何时能遇见那位陆羽，他不也是唐朝的吗？听说他也喜欢喝茶。诗酒茶甜，梦居草马。你在阿朵花语的故事我还没写完，接下来的剧本交给你。